岛送给你们。锁定993频道，全网最专业最有颜值的舞蹈频道。然后那个我是来自重庆的一个古风户外主播，古风户外主播擅长唱歌和跳舞。喜欢姑娘的宝宝们可以把右下方的直播室通知我勾勾一下，右键关注一号麦序和麦序上的宝，我不知道麦序上有多少位啊，可以关注一下。下面再为你们送上一段舞蹈，叫三友木兮。
想起你，想难如梦佳期，若许曾经，丝丝何时，到天真无忧无虑，到万物尽收眼底，谁能笑容明亮一如往昔，从竹马青梅之意，到并肩不离不弃，再多风雨何所畏惧，愿此人生有不喜情有意，所以心生恰似你，身无双翼却心有一点灵犀，愿世间春秋与天地，眼中唯有一个你，苦乐悲喜的始终尽致淋漓，想说试听啊，不对，锁定993，然后全网最专业最有颜值的舞蹈频道，喜欢姑娘的宝宝们可以把右下方的直播时通知我勾勾一下，右键关注麦序上的宝贝们，然后我是一个跳古典舞的古风户外主播，喜欢姑娘的宝宝们可以把那个关注关点一点啊，关注点一点，然后那个在这里呢，今天母亲节快乐，今天是母亲节，然后也在祝你祝所有的直播间的这个宝贝们的母亲，然后祝你们的母亲节快乐，然后希望你们都每个人都身体健健康康，万事如意，然后下面再为你们送上一小段我发现今天好像全部都是秦时明月里面的歌诶，下面再为你们送上一小段空山鸟语，烟雨来说跳得不错，专业还谁还在这里混呢，对不对，
全网最专业最有颜值的频道，喜欢姑娘的宝宝们可以把右下方的直播时通知我勾勾一下。我是一个跳古典舞的，我不会跳韩舞，我是个跳古典舞的，不是跳韩舞。然后古典舞的种类也会很多，什么飞天舞啊，什么剑舞，乱七八糟的一大堆，反正基本上都会吧。然后那个喜欢姑娘的宝宝们可以关注一下，谢谢。然后我们还有一分钟的时间，姑娘加油，好累，必须的。然后还有一丢丢时间，然后再给你们小来一段。本来想刚给你们下个一字马，结果发现那个视频根本就照不到我。晚上的时候开户外，我今天这个手机档接完了，然后一会儿还要去给妈妈买东西，然后我还要去给妈妈买东西，今天母亲节嘛，买了东西要快递回去的，所以说今天晚上的时候再给你们开。古道的落叶泛黄，秋天的夜已微凉，看去年年近傍上。